轩跟大家打个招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中信兄弟的轩。耶！哇，今天轩来到现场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大家在这边呢等你好久了哦。真的，今天呢，轩就是很亮丽的出现在大家面前，很有活力的一个感觉。那轩今天听说好像有带这个应援舞蹈帮大家加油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准备好你们的这个相机、手机、摄影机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就，我知道你们的手都在忙在拍照，对不对？拍照录影嘛，所以接下来就借给我你们的声音，热情的欢呼声，欢迎我们轩为大家带来应援舞蹈。